大家下昼平安，足久无看，对吧？大家有没有觉得好像很久没见到我啊？对不对？大家晚安啊！先来跟大家说这么，伊头多车下昼平安欢迎，佮有叛逆狮子下昼平安欢迎，佮有阿创阿姐下昼平安欢迎。大家好，阿酸下昼平安欢迎。我来看一下我的市场调查。对，如果下次再办 Open Verse Challenge，你会参加吗？我们有14%的人说应该不会，好，应该，好吧？对，怎么大部分人好像都是不太确定啊？太好了，还有人是肯定会。陈火蛇都快忘记我了，你别给我忘记啊！你倒是不要忘记啊！怪我吗？你就不要忘记呗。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你根本给我报不去，到底是我的问题还是你的问题哈？啊，自己会到平安欢迎，欢迎你来，欢迎啊！吃布丁好有人有买布丁是不是？有人有买那个斯内克的布丁，已经到货，在开始吃了是不是？太好了，以后可以一边看阿慧开台一边吃布丁，真是完美绝配。好，太好了，我们现在有80%，你在时查什么？实地考察哦。我们现在有80%的人不太确定下次如果还办 Open First Challenge 会不会参加，但是有10%是肯定会，太好了。10%也是一票而已，哇！让我忘记你是我的，让你忘记我是我的问题。I'm C 哦，就在上班没有办法开台，我也是很痛苦啊，我也没有办法啊，又没有办法。这个，如果做频道可以让我养活自己，我是不是就不用去上班了？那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对，好，不是，今天不是要讲这个，今天不是要讲这个，今天那个虽然因为这次就是Open Verse Challenge 投稿的，等一下我瞧一下我的椅子，好久没有开台，感觉好怪哦，很久没有开台，感觉就是怎么做都觉得怪怪的。啊，我是说那个坐姿的部分，啊，是的，我要讲什么？这次 Open Verse Challenge 就是参加的人居然比上次还少，可能因为我自己的 part 用了台语嘛，刚起来呢，可能我自己那一 part 用了台语，所以很多人会觉得，那个那叫什么？好像就很多人会觉得不用台语好像不行，结果就做不出来嘛？是这样子吗？我不知道，我个人猜测的理由是这样。对，那其实我也不知道啦，因为毕竟跟上次也是隔了1年了，一年可以发生很多事，所以对也不知道，就是大家经历了什么，我感觉对，就是的，感觉我杂谈能力有点看不到大家很痛苦吗？那当然啦、猫猫可爱，到平安欢迎。对啊，看不到大家当然是很痛苦啊，就是会耶，真的会耶，说真的，好唐突哦，怎么这样？好赤裸哦，就是都在上班都没有开台，然后就是确实啦，会很怀念，就是那个开杂谈可以跟大家拉赛的时间，或是可以开企划的，也蛮想念做企划的，对，反正就是这样子，对，所以没错啊，就是还不是为了赚一点钱跑去上班，结果就没办法做比较喜欢做的事，which is 开台，对。对啊，那也没办法。只是即使你们手上拿的句子，把句子给我放下。资质驽钝如你，把字典吃了都写不出歌词。我是觉得吃字典应该是没有用啦。吃字典肯定没有用吧？又不是那叫什么记忆吐司吗？虽然那个每次看那个记忆吐司都觉得看起来好不卫生哦，就是拿那个吐司在那个纸上面沾，感觉很像把那个铅笔的那个粉，那是石墨嘛？铅笔虽然不是铅，但是石墨，把那个铅笔的那个石墨沾到吐司上吃的感觉，不觉得看起来五告胎哥对不对？感觉有点那个。对啊，聊天室怎么有亮光？怎么这样子啊？请问我是要大声帮你念出来是不是？目前跟男友还是稳交36天，然后有一起过他的生日跟1个月纪念日。好，谢谢。太好了，忙着谈恋爱，当然是没有时间参与 Open Verse Challenge 啊。那也是没有办法，什么那吃什么百科全书吗？应该也没有用吧？百科全书不也是书吗？对啊，记忆吐司压下去应该是石墨没错，对吧？感觉超恶的。谢谢陈友的，我只是棒读而已，表示你们很棒这样子。好，我们还是回来重点好了。不是，还没有进入杂谈的部分呢。我原本想说，就是今天因为那个参加的人没有那么多，所以我们就是reaction 看完讲完之后，
我们就可以降落到另一个，也是就是降落到另一个待机室，然后就真的变成就是单纯的杂谈，因为很久没有开单纯的杂谈了，对啊，叫男友来参加，不然就分手，什么意思？我可以逼人家分手吗？我应该是没有那么大的权利，好啦，对，那想参加但不会写歌啊，确实，因为写歌就感觉写歌也不是很困难啦，对，什么初配性掌握不好节目的节奏正常，我吗？初配性吗？我吗？我吗？真的假的？啊，怎么才初配信就已经有人买会？虽然也是有啦，也是有还没初配信就收益化的主播，好像没有吧？好像没有吧？通常是顶多那个很大物的，也是那个初配信隔天就收益化，这倒是有，对，这倒是蛮可以想象的。什么写歌不困难？这就是有能者的余裕嘛？也没有吧？就是你把标准放低，所有的事情都会变简单哦。没有啦，又在乱讲。穿越时空开台，对啊，要有那个观看时数对啊，就说不会创作，太谦虚了啊，就会画画，对，但是可能每个人擅长的创作类型当然不一定一样啦，可能有些人比较擅长写歌，有些人比较擅长画画，有些人比较会提供一些有趣的聊天素材，对。好久没有看到，天哪！我怎么才没讲几句话就沙哑了？救命！甚至我其实是刚下班马上来开台，因为我发现我的班表长那样，真的是没有什么可以开台的时间了。对，所以就知道选一个周末，然后在周末的下午，对，可能有些人有放假的这个时候来来开台。如果标准放低来硬参加，就会听到你用2只老虎的词唱 OVC。我不知道会不会有版权问题我不知道泡点顾喉咙的喝哦。有啊，我正在喝冰奶茶，完蛋了，我一定被骂啊！我就很想喝很热让我喝啦，上班已经很可怜了，让我喝冰奶茶啦。嗨 ，Natural Dolphin 天然海底天然海豚你好，到平安，我可以叫你天然海底吗？原来是初配信啊！等一下，我们是初见吗？我怎么感觉？今天有看到那个，等一下，第一位叫叛逆西子，然后以及那个天然海豚，你们是新朋友吗？对，你们是怎么知道我的？难道是 YouTube Shorts 吗？难道是我的 Shorts 越推越远吗？好，等你们答案。其实蛮顾喉咙的，糖不要加太多的话，你说到重点了，对，哈哈哈哈哈。怎么会这样？好久没锯我的脚了，好怀念了。你再想想，好啦，对。如果唱歌的话，会觉得含有油脂的饮料比纯水跟茶好用。这我不知道没什么研究。其实我没什么研究，我都乱喝一通。对，好，对不起嘛，不要再骂了，上班已经很可怜了，不要再骂了，让我喝啦。对，想很久了吗？想锯我的脚想很久了吗？是平常我没开台的时候，就是不是没有开台的时候，不想念陈火蛇的杂谈，不想念陈火蛇分享犀利的观点，不想念陈火蛇讲台语，就偏偏就想锯我的脚，有什么毛病啊？是想被骂是不是？好吧，那你达成目的了，恭喜你，谢谢。好，讲太多了啦，我们还是来那个啦，我们还是来 reaction 啦，该做的事情还是先做一做，好不好？大家，好。趁我还没完全哑到没办法讲话，好，好，初配信嘛，不太会控制节奏也是正常的。好，好，等一下在哪里？好累啊，初见，等一下我要怎么称呼你嘞？你是 Lena 吗？还是 Lina？可以告诉我你是 Lina 还是 Lena 吗？初见安安，欢迎你来。是怎么看到我的？好想知道。难道是我不知道因为我最近 Shorts 也是，好像也不是这样说，不是你也是初见是不是？我第一个是什么 Lina 吗？嗨 Lina， 我应该没讲错吧 ？Lina 是会哭的爱讲，对不起，我很常看到初见的观众就拿人家的名字讲谐音笑话，我有问题。才是 IG 吗？有可能是 Shorts 遥控器啊，遥控器也有在 IG 也有放，然后 YouTube 也有放，所以我也不知道是哪里来的。不是你们不是一头跟阿酸，你们怎么会有初见？什么意思？
你们什么初次见到这么冷的什么？哦，你说冷笑话吗？是这样吗？平常都在讲冷笑话好不好？不要紧张。对，就是对，就是对，阿火都不火了，阿冷，谢谢。不是你们怎么初见就有那个好几个月的会员的徽章啊？再骗啊，再骗啊！对，我是 IG 是 VTuber 啊，我觉得是我觉得有我的 IG 流量其实还不错最近我在 IG 放的短影片，那个流量比 YouTube 好多比 YouTube 好超多怎么会这样？IG 不小心滑到。真的假的？真的假的？原来是这样子吗？所以那我在 IG 努力更新，确实是有意义的，太好了。然后，对啊，通常我不会，对，通常我觉得这种话放在心里就好，不要特别拿出来讲。但是今天你们既然讲到 IG 了，我还是特别拿出来讲一下好了。对，就是那个最近我发现我 IG 的影片下面的留言出现曾伟忠老师对，就是那个我很喜欢的一首歌叫做《必损》，对，他的原唱曾伟忠老师，还会回我的 IG 的短片还在下面回留言好赞超爽的。对，我通常觉得这种事情拿出来讲还蛮奇怪的，对，但是真的是觉得太有趣了，对，就是看到那个留言区，怎么有蓝勾勾？然后一看，这不是我最喜欢的必损的原唱吗？怎么会在这里？伟忠老师，对，就这样，好，讲完了。希望下次伟忠老师可以参加我的 Open Verse Challenge， 有可能吗？不晓得。好啦，完蛋了，不要乱喝来不及了，已经喝了。好，那我们来 reaction 吧。对啊，很开心我真的蛮开心的，被自己很推的、很喜欢的创作者回应，真的是会蛮开心的，这是人之常情吧？肯定是人之常情。要红了，不要忘记你们，怎么可能忘记你们？当然是那个要记得叫你们来看台，没啦，当然是不会忘记大家对不对？你看我现在就算那个上班上个半小时，也是会记得来开台，对不对？也是会想念那个开台看到大家的时光，非常合理，好不好？好，我们还是老实点来 reaction 啦，对，然后那个虽然那个你怕忘记不用怕，一定是不会忘记，你们一天到晚想要拔我的脚还是怎样的，怎么可能忘记啊？你们给我记好了，你们给我记着，是这样讲吗？要是初老症状怎么办？那也没办法人就是会老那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好不好？对，然后先讲一下，就是这个 Open Verse Challenge， 虽然说那个只有在4月30号之前投稿的我才会在今天一起 reaction， 但是其实它没有限时间啦，所以大家如果之后就是觉得好像还是有想到可以接续做点什么创作的话，对，一样还是可以投稿。对，然后我如果有看到的话，就还是会那个回应大家，是的。对啊，如果怕我没看到，然后希望我可以看到的话，可以私讯给我，没问题。对，大部分的平台的私讯我都会看啦，目前还没有大尾到看不完的地步，所以都会看。当然那个如果不知道在讲什么的话，我可能还是不会回那就是另当别论，好不好？对，好，是的，听起来很像是杂鱼反派的台词，你给我记好。对，没错，完全是这样子，你给我记住。这种感觉吗？天哪，我居然可以发出反派的声音吗？不是，我是杂鱼吗？什么意思？好，不要忘记在工作的时候也希望不要忘记。真的，今天超旺的，今天我上班真的觉得超旺的，然后就是那个客人大排队，完全弄不完，真的是快死了。真的是接着是有累到，救命啊！真的是会希望那个不要那么旺，好不好？对，但那也没办法，对，反正我那个安全下装了，太好了。好，那趁我失言之前，我们赶快来 reaction 吧。什么？这个标准到底是怎么回事？好，来吧。那我们就依照那个投稿的顺序，对，就是我们就有请吗？这算有请吗？对，我们就先从这个第一位投稿者，这个我们的阿玲 Formosa 的娇玲阿玲，对，投稿的作品开始，对。
开始 reaction， 然后因为可能有些人没有听过前半，等一下，大家知道 Open First Challenge 是什么吗？是不是有一些可能从 IG 来的新朋友不知道是什么？那我先跟大家说一下，就是 Open First Challenge 就是一个接力创作的什么，就是就是发起一个接力创作的挑战啦。然后就是我写这首歌只写了前半段，前半。对，然后后半段就是留着空白给大家可以接续着去创作，对，所以呢，等一下就是会听到前半段是我写的 rap， 对，不知道 Open First Challenge 今天出件，哈哈，是哦，太好了，你怎么出件就那个，现在已经不是扳手了，但你怎么出件就蓝蓝的，怎么可能？那我可怜，对，大家都好，谢谢大家，大家都很爱我呢，大家都讲一些有的没有的，好啦。是的，那我们就直接来听吧。如果音量不 OK， 再跟我说。我是花子，带你来到全新的时代，一冬搁过去，新的一冬怀着满腹的期待。你来啦，不免细时手牵手做伙飞向未来。不管是新朋友，又对我同齐来勇敢一摆。10年磨一剑，我是刺我一支刀。万事着爱先有起头，才来看伊会带你去倒。用菜吃过300了，飞上西天，互人赞叹 Magnifico。这条歌后半要接力，互你即马就换你去做。Time 这款 Open World Challenge 嘛是头一届，跟着伙子来开探一个新世界，心情要只也澎湃，想要想互恁知，欢迎大家做伙来飞向迄个新未来。哪会拄开始就当着遮济阻碍？今嘛恁听到的是已经写第2版，到了这的速度写好，我根本唱袂出来。你男生就对我唱一摆看卖，开到我唱到袂能吹，即嘛拍干。恭喜咱伙子荣幸欢1周年。请你搁努力，阮等你甲会相信。1周年只是开始，后面也有千万日子。一条歌一条路，阮会陪你行到最后一日。蛮赞的，我蛮喜欢最后。等一下，是真的，蛮快的，蛮快的。讲迄个已经写到第2版，啊，不过迄喙齿也怕改嘿。好想知道第1版，好想知道第1版有多快哦。对，但是人家就已经说唱不出来了，是还能怎么样？对，那我觉得我想一下要怎么讲。对，我其实今天完全没有先偷偷准备，对，完全没有先偷偷准备，就是怎么，这是不算讲评吧？我也不是什么很专业的创作歌曲的人，对，但是确实会觉得好，我就直接跟大家分享我觉得还蛮有感觉的地方好了。跟着伙子来开探一个新世界，心情要只也澎湃，想要想互恁知，欢迎大家做伙来飞向迄个新未来。哪会拄开始就当着遮济阻碍？哇，你咧投稿了还问第1版在哪？没有啦，我只是很好奇，因为他后面那个，我觉得他后面那个快嘴的地方其实还蛮厉害的，而且那个节奏其实还蛮怎么说？等下我在那个拉到那边给大家听一下，就是我觉得那个节奏还蛮有设计的嘛，对，还听起来其实还蛮爽的，对，所以我觉得感觉阿玲如果往这个快嘴发展的话，说不定也是可以发展一下，对。对，然后刚刚说那个都开始的灯点这些阻碍，对，就觉得还蛮有感触的嘛，对，因为毕竟呢，我也是有在做那个 VTuber 做一小段时间，对，然后确实也会觉得，就是有时候真的会这样觉得，虽然到现在还是觉得很像是都开戏，对，阿姆哥真正会刚刚讲的是，要开始做一项代志，就真正会拄到阻碍，这个怎么说？我觉得这一点让我很有共鸣，对，就是虽然就是会决定就是要不会用未来，对，要可能往一个我完全就是对在分享我的共鸣的部分，可能就是想要往一个某个远大的目标迈进，但是一开始真的会
比较有那个挫折感嘛。一开始想要试着做这件事情的时候，真的会有那种那你多久在做来的这种感觉。对，那就还是想要勉励大家，好像在说教怎么这样子。对，但是就是觉得大家如果我觉得大家好像会想要一开始就端出一个很完美的作品啊，但是我觉得其实不一定。对，其实不用到很厉害才能开始，就是要先开始才能很厉害。不管是创作这件事情，爱听我说教吗？真的假的？不管是创作还是讲台语这件事情，我觉得其实都是，或是当 VTuber 也是。对，就是虽然就是我觉得一开始会遇到一些阻碍。对，真的是正常的，真的是正常的。对，我觉得不管你在哪个阶段，就算你是刚开始，或是你已经做了好一段时间，你应该永远都会一直觉得自己是处在一个那也叫做障碍的这个状态。对，但是这就代表你有在突破嘛，代表你有在代表你有在挑战你的舒适圈以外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就像那个嘛，这就像那个练肌肉的时候会酸会痛，代表有练到。我觉得其实是同一种感觉。对，就是你在做创作或者在做一些挑战、做一些尝试的时候，会觉得有点不舒服、有点累、有点困难，那才是有练到，才是有在突破自己的感觉。对，我觉得这点很唐突，但是让我觉得真的蛮有共鸣的。要开一辈子的台，那确实现在才刚开始，是这样没有错啊。如果要开个50年、60年的话，那我也才没几年呢，那真的是才刚开始，还不到10%吧，大概。对，那好，是没错，是没错。好。我很喜欢这个，男的对我唱一次看麦，我很喜欢这个节奏，我觉得这个节奏蛮赞的。就是对啊，我们在 rap 的时候，那个 flow 那个节奏总是要稍微有一点变化，会比较好听。我觉得这个超好听的，我真的蛮喜欢这一句的。然后我觉得这一句那个真的有那个吹鸡帕卡的感觉。对，然后要我模仿，我其实也模仿不出来。对，真的有那个真的吹鸡帕卡那个有点乱乱的感觉，但是虽然有点乱乱的，但我觉得好听，而且很符合那个歌词在讲的吹鸡帕卡这件事情，所以这句我也超喜欢的。对，我觉得真的是实力派。对，就是现在那个男们行的对瓜秋等一下怎么唱？男的对我唱一次看麦，就是这个是感觉是节奏是蛮对，就是蛮有节奏感的一句，然后紧接着这个真的有乱调的这一句，而且这一句真的就是在讲吹鸡帕卡，我觉得这个设计我很喜欢，我非常喜欢，应该是设计的吧？这句应该是设计故意吹鸡帕卡的吧？应该不是不小心吹鸡帕，我不知道，好，他好像在忙，他不在，好。嗨，我过去会到平安环境，对，那个很神，对啊，我觉得那句我很喜欢。他这边是那个吗？台语的一九年跟那个华语的努力这样子压我自己确实就是写歌词的时候也蛮喜欢那个不同语言混在一起押韵的，对。像那个我前半段那个 Magnifico 跟那个 Trolley 对，也是有故意就是跨语言的押韵，对，这种对我就觉得很酷，我很喜欢这种东西，对。然后不过我比较意外的是，他是说人性化，人性化的话，我自己可能会说人性化，但是可能因为这比较不是一个有共识的。不是好突然，不是一个大家普遍有在用的词，所以可能还没有定型吧。所以到底是人性化还是人性化？这个可能是当讨论，可能要无一个定调爱安怎讲？好啦，当我家的商品确实有想要做这个周边，没有错啦，确实有。对，但是目前没有预算，好不好？目前很穷。所以我才去上班嘛，对，目前很穷，所以那个还没有办法做有的没有的周边。不过我也更努力，好不好？请我更努力，好，会啦，会努力。确实，刚刚是不是有人说那个要开一辈子的台，然后那个现在才算是刚开始？确实，19年刚开始开戏，真的，我也才变成人形1周年而已，那其实真的是还蛮没有多久的，是这样讲吗？对啊。后面要有前半几季，因为大家都叫我要开一辈子的台嘛，所以
对啊，我不知道这样讲会不会没礼貌啦。但是像有些 VTuber 可能5年毕业嘛，那他的1周年对他来说是1/5的 V 生，对。但是毕竟大家也不会让我毕业，讲的好像很那个，大家也不允许我毕业，所以应该是会开个几十年。那确实1周年真的就只是才刚开始，后面真正是要有前盘几季本唔对。好的。我很喜欢这个最后面那个。虽然那个 beat， 虽然那个伴奏已经结束了，但是他那个我也不会你听到最后几集，他是把它慢慢的讲，而且我觉得这种蛮感人的话，大家有没有感觉这种蛮感人的话，然后就慢慢的讲，好像就更感人了？大家有这种感觉吗？对，什么我别想走了，我知道啊，没有要走，好不好？对，那的确，然后就是虽然那个伴奏已经结束了，但是他的那个 vocal 的那个我也不会你看到最后几集，就是有在伴奏结束之后，还慢慢的把它讲完，这个感觉我还蛮喜欢的，对，所以之后大家创作的时候，也许你的 vocal 可以比你的伴奏还多出来一点，对，尤其是如果是想要慢慢的讲一句，该说浪漫嘛，也不是这样说，讲也算浪漫吧，讲一句就是比较有感情的话，比较温暖的话之类的时候，好像。这样做感觉效果好像也蛮好的，好，那蛮感谢阿玲的投稿，太好了。对，我的标题是不是有说这一次是那个台语参加者最多的一届？对，比例也非常高哦。对，我们台语参加者的比例居然有1半呢。对，本来有收到4个投稿，但是我后来发现那个4个投稿里面，其中一个，拍谁啊？偷喝饮料，对。我发现那个4个投稿里面，其中一个好像转成私人了吗？还是删掉了？不知道。对，所以我们今天那个只能看到3个。对，那这里面呢，3个里面有2个是台语的，非常厉害。对，这次的台语参加者比例居然是50%，对，居然有2个，非常多。对，好，那我们再来。哟，我是花子，带你来到全新的时代，一冬搁过去，新的一冬怀着满腹的期待。你来了，唔免细钱手牵手做伙陪。镜头变化很多诶。新朋友又对我同一个勇敢一摆。10年磨一剑，我是刺磨一斤刀。万事着爱先有起头，才来看伊会带你去倒。用菜食过300来陪像西天，互人赞叹 magnifico。这条歌后半要接力，互你即马就换你去做。嘿，哟。我是林来带你来到全新的世界，时间1分1秒，一周1年过去就袂搁来。欢迎你来做伙行向这个充满台语的未来。不管是新兵旧友，拢欢迎来追踪阿火林来。1年寒窗无人问，一记新兵天下知。感谢阿火以你，互我感受着好滋味。万事有你来行伊，就有这个做伙好知己。花开富贵，万年富贵，事事顺心各如意。林来恭喜阿火人生活啊！1周年，希望未来继续多多指教，大家拢会当过上好日子。祝福听到的大家欢喜快乐，事事拢顺利，耶！啊，好像也蛮不错的，也蛮那个，感觉节奏上变化也蛮多的。对，那我们再来一起看一下林来写什么歌词。等一下，我有很多问题。上面好主笔跟我清楚，对我有很多问题，没错，我有很多问题。嘿，哟，我是林来带你来到全新的世界，时间1分1秒，一周1年过去就袂搁来。蛮喜欢这个，时间1分1秒，一周1年过去就袂搁来，蛮喜欢的。就是，我觉得有时候写歌词的时候，如果可以用的字数很多。然后你真的想要表达像这种时间流逝的感觉的时候，我觉得那个我自己很喜欢这种1分1秒1周1年，就是堆了很多词，然后就是真的去表现出这个时间很多时间这样子流逝掉的这个感觉，我蛮喜欢的。我不知道我表达的好不好，对，是的，就是这个感觉。
对我，就袂阁来，欢迎你来做伙行向这个充满台语的未来。不管是新兵旧友，拢欢迎来追踪阿慧饮奶，一年含汤。等一下啊、对，然后这边换运了嘛，对，然后这个好文言哦，对，林奈很可爱哈，好，林奈好像还没有出配信呢，对，等他出配信的时候，那个有觉得林奈很可爱的，想要多听可爱的林奈讲台语的话，对，可以去多找他。嗨，维克多，到平安环境你来，不是维克多拍谁？维特多，我可以叫你维特多吗？欢迎，嘿，骷髅同学午安，平安啊，环境你来，欢迎，哎，好。这个文读音我就较袂晓啊，对，10年含汤无人问，是问，叫你特多就好，好的特多，到平安啊特多，等一下我完全忘记怎么念了，这句对我来说非常的困难，我台语其实没那么好，我的台语其实不是最好的，对，只是还不差而已，好不好？阿慧饮奶，一年含汤无人问，一记新兵天下知。10年哦，是10年哦，爱读文音。我恁记你阿曼，不是阿曼，恁记你到平安环境你来，欢迎啊！10年含汤无人问，感谢阿慧以你问，一记新兵天下知。一记声名天下知啊！好的，想要钱特多，我也想要。无卡练凳。敢有讲练凳应该是也会使，对，应该还算练凳啦，讲起来还算顺啦，只是问比较困难的，比如讲较文言的、较专业的，有些都无法度。上次有人投我棉花糖，问我那个比较语言学的，真的问得很深入的，我就可能真的答不出来，对，可能真的答不出来。好，那扯太远。然后。对，一年含汤无人问，一记新兵天下知。感谢阿慧以你，互我感受到好滋味。什么意思？啉奶哪会无来？啉奶无伫遮吼？什么意思？感谢阿慧以你，互你感受到好滋味。什么滋味？哈？什么滋味？无卡练凳，嘿？什么滋味？什么意思？我有很多问题要问林奈。什么意思？对，你的未来就是CP 嘛，不要讲那么明白啦，卖安尼歹看，这我家己知影，不要讲出来，什么意思？恁这人，好，我免问，我清楚，你嘛有感受到好滋味者。好，今天好像新朋友比较多哈，有些新朋友不知道这个什么滋味，就是回到我们刚刚说的那个10年含汤无人问，一记声名天下知。大家如果有看那个阿慧的频道，就会看到那个 Magnet 的台语贴词版的 cover 啦，哈哈，就会看到我跟伊里商业 CP， 天哪，讲出来了，恁家己知影就好耶。若是有想要去感受好滋味的，会使去看迄个 cover 好不好？逃避，对，被你发现了，真好，好，你知影什么意思的？大家拢知，谢谢。我感受到好滋味，万事有你来行伊。他把我们的名字放进去，好厉害哦！万事有你来行伊，有你来行伊，就有这个做伙好。哦，这个都有这个做伙好知己 ，OK， 蛮有趣的。我觉得虽然那个喝足味到底是怎样啊？对，但是那个把伊里的万事有你来行伊，这个行是说那个吗？这个行是说做事情吗？对，因为那个台语有一句叫无行袂出名。这个无行袂出名，好像就是你不去做那些事情，你就不会有所成就的袂出名所以这个行是做事的意思吗？万事有理来行伊，就是做的事情是有理的，你做的事情是有道理的，然后就去做是这样子吗？原来是这样子哇！我突然觉得好像在那个什么考卷上的那个阅读理解在解释阅读理解题目的，我不知道理解对不对，因为你们来不在，对。没有办法问，有你来行伊，就有这个做伙好知己。
OK， 都有这个做会喝底记，确实啦，确实大家如果有准备要出道的，对，或是大家平常喜欢分享自己的看法，如果你真的是有用心在表达你的价值观，然后我觉得你说有道理耶，我确实就是蛮乐意成为大家的好知己的，这样讲可以吗？对，蛮乐意跟愿意分享自己的观点的人当好朋友，好不好？对，所以大家如果有想要多做点创作的话，如果不吝啬于在自己的创作里面，放进一些你个人的价值观的话，那个阿慧斗可能变最厉害喝底记哦，好不好？希望大家踊跃创作，好不好？好知己，花开富贵，万年富贵，谢谢，顺心各如意。谢谢。今来恭喜阿慧人生化啊，一周年，希望未来继续多多指教，大家拢会当过上好日子。祝福听到的大家欢喜快乐，事事拢顺利，耶！不错伊唔那是干那祝福阿慧，唔那是干那恭喜阿慧人，伊嘛是讲人生化，是啊。希望未来继续多多如意，今来恭喜阿慧人生化啊！人生化应该是人生化啦，他也跟他老板一样，是说人生化，不是他这个丹花季是谁？等一下，您刚刚看到，我有很多问题。丹花季是上啦，我有很多问题。你唔来啊？喂，丹花季，谁？什么人？谁啦？你到底是参加谁的 Open Verse Challenge？ 谁？好，我到进来，好，无代志。丹花季，我会花气我，不是丹花季，唔对啊。好，谢谢。好，伊毋那是恭喜阿慧的人生化，以后就是丹花季季季读蛋哦，是吗？原来是这样吗？对啊，丹花季，歹势哦，伊毋那恭喜阿慧的人生化，伊个有恭喜阿花人生化，原来我是阿花，丹花季，真的花疯了，好的，好，没有啦，本来要说的是，他不只恭喜我，他还祝福大家，好赞哦！希望大家拢会当过上好日子，祝福听到大家欢喜快乐，事事拢顺利，袂歹，好赞哦！那个散播正能量的行为，非常喜爱。但是呢，我有很多问题。谁？你有没有觉得你没标到人？你影片发出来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它没有蓝蓝的？你有没有发现你没有 tag 到人？谁啦？好，没事，开玩笑的。对，但是如果你那有看到的话，可以偷改一下哦。好的。大家欢喜快乐，事事拢顺利，耶！花季吗？好。那我们就可以来看我们今天的第3位投稿者，对 Linus 亮宇 Linus 的投稿，很酷，对。原来参加 OVC 可以帮火蛇改名，不要乱讲。我是花子，带你来到全新的时代，一冬搁过去，新的一冬怀着满腹的期待。你来了，不免细钱手牵手，做伙飞向未来。不管是新朋友，又对我同齐来勇敢一摆。10年磨一剑，我是刺磨一斤刀。万事着爱先有起头，才来看伊会带你去倒。用菜吃过300来飞上西天，互人赞叹magnifico。这条歌后半要接力，互你即马就换你去做。OK， 又来一节，一遍不停的写 ，Let's do it。When I come back to play， 熟悉的感觉突然涌现。难免在一个 Photoshop， 孤独从游，就像过个家。I know life is hard， 无论如何 ，Go get what you want。New year new start， 那么小子 over 20。What's going on？ 往初衷扎根在这里。有人开了专场，有人是漫画家，有人是 idol， 有人是舞者，有人是 rapper。What about me？Oh yes find out。这里是亮宇 Linus， 不高原在这待着，台下的观众站上了舞台，玫瑰照射眼来转 focus。I do what I do， say what I want， 初心不忘 ，OK， 变得更加茁壮，飞向未来 ，Over challenge。很酷啊！按到自己的直播了，怎么会这样？
很酷诶，很酷诶，很酷诶，那个 flow 蛮酷的，对，然后也蛮快的。我觉得 Linus 的快嘴好像也是蛮厉害的，真的是蛮赞的。对，然后我们再来一句一句来看一下吧。你今晚的话你去做。OK， 又来一节，一遍不停的写 ，Let's do it。When I come back to play， 熟悉的感觉突然涌现。Let me take a Photoshop， 故事重游，就像过个家。我觉得他就是那个啊，我就很喜欢跨语言押韵啊，超酷的这个三押。Let me take a Photoshop， 不是 Photoshop，Photoshop 跟过个架这样子押，哦，很酷诶，很酷诶，歌词很赞，对啊，我也觉得很赞，对，而且我蛮喜欢就是这个。又来一届，一遍又一遍不停的写，对的这个感觉，就确实感觉蛮多人参加 Open Verse Challenge，就是一届一届都在参加嘛。我有看到那个 Linus 也是有参加蛮多 Open Verse Challenge 的，对，然后就觉得很酷，就觉得很酷，不是。20也很年轻，好不好？毛头小子 already 20很年轻，好不好？20岁，20岁才没几岁嘞，叫我们这些老人情何以堪？对，不过如果很年轻就写这个，感觉很强感觉很强对，虽然那个很多时候才能跟年龄都没有很直接的关系。对，嗨，斯内克，晚安，不对，还没晚安。对，斯内克，到平安还给来。不要哭，大家都很老，也不是大家都很老，完蛋了，失言了，我要关台了，没有啦。对，我觉得这歌词蛮赞的，也蛮正能量的，蛮喜欢的，很有那种真的有那种在看向未来的感觉。有人开了专场，有人是漫画家，有人是 idol， 有人是舞者，有人是 rapper。What about me? Oh yes, find out。我很喜欢这段，我觉得这真的好有感觉哦，就是。有时候，听说在早餐那边在滴滴人都怎样，都没有啊，没有怎样啊，对，对啊，就是确实就是在写这个 Open Verse Challenge 的时候，确实就是有自己也觉得就是，一年真的可以发生很多事情，然后有时候会看到自己很喜欢的其他人，对，或是身边的其他人有做一些不错的成就的时候，就确实会觉得那我嘞。对，不过也就是会觉得，也许，虽然过去这一年可能觉得自己做的还不够多，但是，对，就是那还有机会，对，确实最近也蛮有这种感觉的，就是有看到很喜欢的表演者，就是开了出专场啊，真的，对，然后，对啊，然后火车说大家老没有啦，当然不是只有你们老，大家一起老。不然怎么办？大家都很成熟，大家都很有智慧，这样比较好吗？好像没有完蛋了，好，不要这样，什么意思？对了，您的布丁好好吃，让我想到小时候去过一次的高级咖啡厅，不愧是阿慧认证的老手。不对耶，好，我没有说大家很臭，我什么时候说大家很臭了？我是说大家很资深、很有智慧，哪有说大家很臭？喂，完蛋了，不是只有猜错了，5680个订阅者都没有，不对，没关系，不对，好，知道了。火蛇说年轻人没有智慧也不成熟，天哪！当公众人物果然不管讲什么都可以被曲解，对不对？完蛋了。不敢讲话了，我要转型当无声 VTuber 了吗？什么？大家很资深有智慧？不对，这样你也能讲哦，好强哦！好，我们还是回来。有人是 rapper, what about me? Oh yes, find out。我觉得那个 Oh let's find out 那种感觉，就是看到其他人就是做得很好，但是自己呢没关系，还不知道，那就是可以去找寻看看，可以去试试看。我觉得这种当然你可以说这很正能量啦，但是我就很喜欢这种蛮正能量的东西。对，有时候觉得正向积极，就是那叫什么，开心也是一天，不开心也是一天，那总共就是2天，不是？好烂哦！为什么在讲这个？对，但有时候确实会有这种感觉，就是有时候改变心情，改变你的心态，好像就确实可以改变你接下来的行动啦，然后就才能去改变你接下来的人生。所以
蛮赞的，蛮赞的。这里是亮云 Linus， 不高愿在这待着。对啊，然后他拿自己的名字跟那个，他拿自己的 Linus 跟那个呆着去押韵，就是我就蛮喜欢这种东西的。对，我就蛮喜欢这种东西。对，学会数学，谢谢，太好了，1+1=2。大概念台语记子杯就会被干爆哦。我应该不会哦，那个太文言了，对我来说很困难哦。下的观众站上了舞台，每个照。天哪，你怎么知道台下的观众站上了舞台？真的耶，真的耶，我都在逼我的观众站上舞台，在逼大家出道，哎，真的耶，对啊。不过确实就蛮常会看到有很多人是可能就是比如说很喜欢看 VTuber， 所以自己也想当 VTuber， 对啊，这感觉也是人之常情嘛。蛮多人也是很喜欢听其他歌手的演唱，然后就自己也想当歌手，这种故事不是也很常见嘛？所以就确实，如果你很喜欢某个领域，然后就被这个领域的创作者启发了，然后就也想要去做这种类型的创作，这也蛮正常的吧？对，所以如果大家就是觉得 VTuber 这个形式你蛮喜欢，然后想要试试看的话，对，推荐大家出道。有一些新朋友可能不知道，在我的频道有一个系列叫做什么？叫做强迫出道教室，就是在那边教大家出道。是的，大家可以去那边获取一些出道的知识，好不好？对，谢谢夸奖，也卖到快2万个，确实老手哦，2万个，对啊，那确实算老手吧，确实算老手吧。根据什么1万小时原则，你做2万个一定超过1万小时吧？那一定是专业的吧？是这样吗？每个照射也来转 focus。I do what I do, say what I want， 注定不忘 OK， 变得更加茁壮，飞向未来 ，Open World Challenge。帅啦，帅啦，帅啦，蛮帅的，对，好赞哦！我觉得 Linus 的 flow 我蛮喜欢的，那个还是之后那个换你办一个 Open Verse Challenge， 完蛋了！我不止逼人家出道，我现在还要逼人家发起 Open Verse Challenge 吗？要这样吗？陈火蛇真的要这样子吗？对，好啦，那对，总之我们大家有投的。好像目前就是，对，也不是目前，对，反正就是那个大家有投的，然后没有删掉或是没有转成私人的，目前就是这3支，对，那不过大家如果之后还有想要就是写看的话，这个是无限期的哦，大家都还是可以去拿那些档案下来，然后就是试着写你的后半段，属于你的后半段，好不好？对，然后会不会有下一次嘞？不知道，对，反正就是目前呢，因为我也没有特别的预算可以去特地委托人家做伴奏，对，所以目前采取的就是一个，如果有亲友愿意就是捐赠 beat 给我的话，我就会办，对，目前还是采取这个策略啦，所以。那就之后就是看有没有再受到捐赠了哦。对，那如果有的话，就还是会办啦。所以大家就是如果想要参加第3届、第4届、第5届，应该都还是有机会。毕竟要开一辈子嘛，对不对？毕竟得要开一辈子，所以应该是蛮有机会的，对，但可能不一定1年1次啦。对，可能就会是一个不定期的挑战，对，不定期。那毕竟目前最近的生活也是变数比较多，所以有很多事情都变得不定期了啊，那也是没办法，是的。好，那我其实本来是有另外开一个待机室，然后想说那个 reaction 完之后降落过去杂谈，但是我刚刚把那个待机室关掉了，因为我觉得好像不需要再特别另外分一个档啦，所以我们就继续在这边杂谈就可以了。好，大家可以开始聊天了。我喝一下饮料。大家最近有什么想跟阿慧聊的吗？啊，没有吗？那我要下班了哦。下雨了，真的假的？啊，对吼，我跟阿健应该也不一定住同一个地方。那个听到人家讲下雨了，就非常非常非常那个，这叫什么？非常理所当然的看看我的窗外啊，这样。那来聊减肥，给我回来好了，回来聊减肥，没来减啊？怎么可能一边上班一边开台一边减肥？太多件事情了。我觉得人生同时做2件事情差不多是极限，是这样讲吗？大家懂我意思吗？绝对会有这种感觉吧？那边也在下大雨，真的假的？正在吃果干，我现在没东西吃，
对，等一下应该会去吃晚餐。果干跟晚餐有押韵，有太好了。妈妈凯正在吃果干，我等一下会去吃晚餐。窗外太阳很大，火锅的辣椒很辣，这样子吗？突然想吃火锅了，火锅的辣椒很辣，好烂哦！到底在写什么东西？好，没事，我们要降低标准。好，没有，好，认真聊天。对啊，我觉得没办法，我觉得有时候真的就是，虽然同时想要做的事情很多，但是真的没有办法同时做那么多件事情。哇，有人降落，真的假的？感谢无声化感谢无声透明 VTuber 强化人间。对不起，我日语汉字不会念，我就直接念成中文，不好意思。对，欢迎降落，安安啊。对，然后 Zolio 下昼平安，欢迎你来，各位强化精干下昼平安，欢迎你来，欢迎降落。喂，虽然我不知道我们会杂谈多久，对，应该就是杂谈到灰色下班吧。对，看一下他下班了吗？还没。好，对，对，应该是没那么早，但是等一下4点过后随时会下班。在一边听阿慧的台，一边写作业，好认真哦。我觉得同时要做很多件事情是不太，就是我真的没有办法一边怎么大家都可以一边做那么多事情，一边听阿慧聊天，一边缝熊娃娃，好强哦，好酷哦！啊，这会缝娃娃吗？超酷的。刚刚听成无声话，谁？对，想说听起来怎么像什么老手新闻主播退休之后自己开频道是有点像。对啊，这什么都会，好强啊，好强啊。对，总之呢，我个人是很不擅长一心多用的。然后我觉得，如果你的生活中同时要上班、同时要开台、同时要剪片，然后再同时要减肥，那是有点太多了，那是做不到的。对，那是不可能，没有办法，所以我就先丢掉其中一项，结果我就先丢掉减肥，哈哈，那也没办法。看来迟了，等一下补档一下什么叫 OVC， 没有问题。对，反正这个档可能也不一定会，我要讲什么？对，我也不知道会直播多久啦。对，所以要补也应该也不需要补到不用补3天3夜，是确定不用补3天3夜没有问题。对，是的，好，背好痒，抓一下。对，然后我来看看啊，就2个不会，这也不会，那也不会，完蛋了，这个好像也是我很喜欢的笑话类型，怎么会这样？笑话，最近好像有听到，大家有听过那个小兔子的笑话吗？天哪，我要来讲笑话了吗？对，能一心多用都好强，一次只能做一件事情，真的，我也没办法一心多用，我真的很难理解为什么有人可以一边同时做那么多件事情，我连一边开台一边偷看讯息都做不到。对，但是有听说很多人做得到，超厉害啊！不补档就回答不了这个进直播间的题目。OK， 有道理。好，没关系，应该可以补档一下。我确实前面有稍微讲一下什么是 Open Verse Challenge， 所以确实可以补，太好了。好，对啊，我要讲什么？小兔子笑话，真的吗？真的要讲小兔子笑话吗？好，从前有一只小兔子。好，我们用台语讲哈，机会难得，咱用台语来讲这个兔仔的刺亏。伫真久以前，有一只兔仔啊，这只兔仔咧，就来到这个柑仔店，问讲：头家，你遮敢有卖？还有这啥？人参哦，敢是人参？红萝卜台语怎么讲？我每次都超不会念的。等我一下。红萝卜，红菜头，有人讲红菜头啊，林进，林进，呵，对啊，我知道有蛮多人说红菜头，对，但我家好像是讲林进。好，重来。真久以前，有一只兔仔。伊来到柑仔店问讲，不要柑仔店好了。真久以前，有一只兔仔，伊来到便利商店问讲，头家，你敢有卖红菜头？迄个超商的头家就讲，无呢，则无卖红菜头呢。兔仔就转去啊。第二天，
土仔搁来到超商，来到超商问讲：头家头家，你遮敢有卖红菜头？啊，超商的头家就讲：无啦，遮无卖红菜头啦。土仔就转去啊。第三天土仔又过来，土仔又过来到超商问讲：头家头家，你遮敢有卖红菜头？头家就敢若作烦的，伊就生气啊，就讲你搁问，你昨已经问，你做一嘛问，你搁问讲遮敢无红菜头，我就举迄加刀，甲你迄个耳仔加掉，土仔就转去啊。第四天土仔又过来，土仔就问讲头家，你遮敢有卖加刀？超商的头家讲，今日拄好无安尼？安尼你敢有卖红菜头？讲完了，我感觉没有人在笑，这是不是大家都听过啊？这是不是太老了？OVC 是音乐圈非常热门的接唱饶舌挑战，原创音乐人会放出一段有 beat， 然后但是留有空白段落音。那谢谢阿 Jack 的旁听，多谢啊！邀请粉丝创作者填词录上传分享。对，是的。哈哈，谢谢德西亚的给，以前听过，对啊，我也是以前听的，但我最近有听到一个新的版本，我最近有听到另外一个新的版本，就是有一天哈，有一只兔仔来到这个卖胖的店，嗨，叛逆西子，嗨，欢迎，到平安欢迎你来，你无听过啊？水无听过，好，水，咱来讲第二个笑话，真久以前有一只兔仔。兔仔来到这个卖胖的店，问讲头家，你遮敢有100个胖？头家讲无呢。第二天，兔仔又过来，第二天兔仔过来问讲头家，你遮敢有卖100个胖？头家讲无呢，平常时拢无行遐济呢。第三天，这兔仔又过来，佮问讲头家，你遮敢有100个胖？头家就讲有，你已经连续问2天啊！我即摆有专工替你烘100个胖，要烧烫，打烘好诶。兔仔就讲安尼我要爱2个。哈，什么？我跟伊以全台语麦块约会的时候一起。不要乱讲，那是商业 CP， 那都不是真的，大家请清醒，我没有想过叫大家醒是这样用的，醒，好，Sandra，岛平安欢迎你来，欢迎，对啊，兔子很欠揍，我就是听到，我觉得最近才听到那个比较新的那个版本。然后我就想到那个很旧的那个版本，就想到完蛋是同一只兔子吧，绝对是同一只吧？怎么都怎么都做这种一样的事情，绝对是同一只兔子。不知道他耳朵还在不在？因为听不懂，没关系，多听就听懂了。对，不过我的影片类的话，因为都会上字幕啦，所以影片类的话应该比较没问题啊。直播的话就看我心情咯。对，有时候可能之前比较多还是以台语为主啦。对，那就是看缘分啊。那听不的给听的，打听有。题目被按掉了，回答不了哦，这样子吗？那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呢。不过没关系啦，这个也差不多调查完了，也是可以先那个，北木头啊，对啊，真的，好，没关系，你的心意我 get 到了，对，必须填会来，好的，没问题，你也听了1年了，真的假的？所以是之前比较少留言，是不是？有听我讲。有听我开台听1年了，我差不多人形化也就1年多一点，没去真的学还是听不懂啊，那也没办法，那确实啦，学语言可能光靠听有时候也不一定能，毕竟我开台的时间也没有多到可以让你只用听的就真的完全学会了。对，那如果大家真的有想要多练台语，可能还是要找找看阿慧以外也有很多其他的台语的创作者，对，可以多听他们的创作的内容。对啊，如果是假的，刻一下又怎么了？是没错，又不会成为真的。如果是演的，刻一下又怎么了？演的就是可以看，是这样没有错。好啦，真拿你们没办法，林家人
这哪里有没办法呢？确实啦，本来就演给大家课的，那也没办法，也不是那也没办法，那就课，那就课，好不好？开始做 V 中这个账号，原来如此。好大家都出道耶！奇怪，明明没喝酒，怎么感觉在 K 猪笑？怎么这样？怎么这样？讲一些怪怪的话。好啦，大家最近过得怎么样啊？大家最近过得怎么样啊？我要来看我的周表，我看一下。我每次找不到话题，就会拿周表出来，怎么这样啊？对，我看一下下礼拜要干嘛。下礼拜哦，下礼拜三这可以讲吗？可以。下礼拜三要去那个耶，下礼拜三要去帮那个考生加油耶。对，好像最近知道那个有 VTuber 要去考台语检定，过得很棒。目前在避开人群偷约会，偷约会还偷看台啊，给我专心约会啊！不要紧，已经不是一年的会使听，无你早的像日本话，是这样没有错，对。对啊，就最近下礼拜二要面试哦，你要去工作还是你是要面试那个硕士？是这样吗？硕士要面试吗？我不知道，我没读过硕士，我光那里栽。对，反正就是我要去帮考生加油哈。好像知道有 VTuber 朋友准备要去考那个台语检定，对，所以那个有找我去帮他复习一下。大学入学要面试，我以为你已经是大学生了。还是你是要同时读很多间，是这样吗？还是你要去面试别人？你已经这个逮还告修啊你？原来你是大学教授，太强了啊！拍手我都乱讲话，对不起。下礼拜五抢到驾照，为什么驾照是用抢的？抢到驾照要去考试，为什么驾照是用抢？你是帮忙面试的啊？那差不多嘛，考好看就知道硕士要不要面试了，谢谢。我想应该是要啦，应该要吧？我记得要啊，我怎么会记得？因为我知道别人去考好像要面试啊，对啊，不要骗我，不要拐我去读硕，目前没有这个打算，以后可能也没有这个打算，好不好？我要去考驾照了，好啊，考啊，驾照好用啊，有了驾照才可以上路，很方便啊，对啊，可以开车载人，非常方便。对，大家有能力的时候都可以考一下。为什么我要鼓励大家考驾照？也没有不好，但是通常都在鼓励大家出道。我现在从鼓励大家出道进展到鼓励大家考驾照了吗？为什么？喜安坐啊？为什么啊？好啦，对，反正就是下礼拜三晚上8点我直接在这边预告吗？应该也没有不行。下礼拜三晚上8点会在海月波波那边。对，因为海月波波说他要去考，那个。对，不在海月波波那边吗？对，应该要说在公视海水浴场那边。对，在公视海水浴场那边，因为波波说他要去考台语检定，对，所以找我去，就是帮他稍微准备一下，对，然后顺便聊一下我之前怎么考的，对，就是会去那边聊聊。是的，我感觉日语变做台语厉害多些也是从 IG 来的吗？真的假的？对，你好啊，新朋友，我怎么叫你？干嘛让叫你阿 King？ 嘿，阿 King， 大家欢迎你来，欢迎。蛮努力的，在做一些台语填词版的。对，太好了。有一些不是我填的啦，但是有一些是我填的。如果不是我填的，我会特别写说不是我填的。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个说明栏那边。对，那叫说明栏吗 ？IG 的叫什么？反正就是文字说明的地方。太好了，又有新朋友了，太好了。好免多谢啊，太安尼，是我爱甲你说多谢，你来甲我捧场，太好了，对，蛮开心的，我真的觉得我在 IG， 就是我不知道你是不是从 IG 看到我的，但我在 IG 那边努力 po 一些影片之后，好像真的有越来越多就是新朋友出现了，对，有发现有蛮多就是新朋友在留言的，太好了，还就是觉得我填的词有让大家喜欢，真是蛮开心的。对大家如果想要直接拿去唱，也可以不用问我反正那个歌本身也原版也不是我写的，对，当然我填的当然就是大家都可以拿去唱，好然后呢，下礼拜还要干嘛？哇，下礼拜还有台语到府家教下礼拜6早上10点，讲错了，下礼拜天早上10点，礼拜天的早上10点会是 IG 不对，所以我 IG 怎样
真正有效，这经营真的有用，太好了。嘿，礼拜10点，我讲的后礼拜是迄个5月24哦，不是17号哦。有一些人的那个礼拜天是一个礼拜的开始，对，那我不知道，反正我觉得下礼拜天对我来说就是5月24，反正5月24早上10点还有一个台语教父家教呢，我要去教人唱歌，要教人唱迄个。那无你，我要去倒位？会去熊野红叶那边，对，就是带他一起教他唱这个。那无你，我要去倒位？对，来教一下唱歌，好期待哦！下礼拜真的一直在教台语，好笑。对，然后下礼拜还有一个会线的那个会来啊，今早，对，各位来碰会啊，要来骂一些那个最近看不惯的事情。对，是礼拜六早上10点可以来看。怎么都开这种时间啊？因为我的班表真的好丑了，班表真的让我没办法开在各种正常我想要开的时间，所以那也是没办法。嘿，人生就是安尼，人生就是有很多不如意，嘿，这嘛是无法度的代志。好啦，耶，就是这样。对，好，周表也讲完了，耶。最近还有在干嘛？对啊，反正就是因为现在我好像能开台的时间没有以前那么多，对。但是我会努力在上班的时候偷偷把一些想法写下来，变成点珠本电子报。对，所以大家如果有想要，就是看看阿慧平常的日常一些想法，一些很碎片的各种想法的话，对，那个可以订阅我的电子报来看一下啊。不过是台本的哦，所以你要看有台本，才有都看我的电子报哦。是的，时间的台语敢会做歹讲？时间的台语，有一些比较我不知道有一些比较少用到的，可能要稍微想一下啦。时间的台语，安安今天在做什么？嗨0287安安环境，我们现在在那个本来在 reaction， 就是本来在做那个 Open Verse Challenge 的 reaction， 但是因为讲完了，所以现在在聊天。对，一下这个字怎么念？新朋友，这个字是念。这个字是念小吗？瑶，我是叫你阿瑶吗？阿瑶安安，到平安欢迎你来，欢迎啊！点主播伫倒位？点主播，我找一下，这里加台文的点主播，我把它定选起来，对，然后就是大家如果。若是会晓读台文的，会使来读啊，或者是你原底可能较无咧读台文，不过你想要来读看卖嘛会使，也是可以加减看。说不定我觉得如果你若是有台语底的人，意思就是讲，你若是原底就会晓讲台语的人，你台文一直看，你就会看有，是这样讲吗？对，不要再点主播了，不要，莫甲我点，莫安尼，莫甲我点甲叽叽叫。电火王哦，恁是要电阿慧的，当做电火王哦，敢是安尼？是这样吗？搁咧黑白讲，又在乱讲。对，说到这个，就是有些人觉得我那个 IG 放一些把日语歌写成嗨乌hen，不是乌hen啊，我每次叫成乌hen，还是乌hen，到平安欢迎你来，对啊，就是那个我 IG 有放一些可能把日本话的歌也做台语，这种对，就是日语歌把它填成台语歌词。如果大家我知道有蛮多人喜欢，那我想问如果只是单纯的 cover 一些台语歌，会有人想听吗？不晓得，有机会的话可以，对啊，有机会再录一点。那有一个网站，我在爱台语去查来，再给我发音会使听啊，方便对。如果有那个不熟悉的词，确实蛮方便。对啊，好，反正就是这样子。对，然后香爱听好，那我再来做一点。对，你好，我做一点。好，有机会多 cover 一些我自己。对，我确实觉得好像该因为有很多台语歌，其实大家可能蛮多人的对台语歌的印象比较停留在一些老歌，对，但其实有很多我都觉得很酷的现代的台语歌，可能是比较。蛮多人不知道的，对，所以我应该是可以再多来做一点看看啊。第一批访问讲烧水也袂歹对啊，我还有做那个街头访问的这个系列，对不对？
这个好像也蛮多人喜欢的哦。虽然这个系列好像就是在 YouTube 上那个反应比较好一点，在 IG 好像就还好。对，不过对啊，我本来也是做那个给讨红文，本来做街访也没有特别想过语言要用什么语言，但是真的目前真的是有机会都会尽量多用一点台语，因为我就想说，我好像有讲过，对，但是没关系，再讲一次，就是我就想说有很多主播可能平常在自己的台都没机会讲台语，因为可能怕他们的观众听不懂之类的，对，那好像既然那个反正我会上字幕，那好像可以趁这个机会，就是让他们展现一下他们会讲台语的这一面，感觉蛮酷的啊，感觉有蛮多主播就是平常大家都没听过他讲台语的样子。对，所以我真的觉得街访系列真是应该多多鼓励那个被我访问的人用台语讲话，感觉真的是蛮赞的。只要是阿慧唱的，你都会听，多谢，你给我支持，多谢你的捧场哦，好开心。嘿，哎呀，我说什么？火蛇是从小台语就很好吗？没有呢。这个好像也蛮多人常常问的，但没关系，再回答一次。对，就是那个我小时候其实没有特别会讲台语，小时候是。这个问题很常在那个台语到府家教之类的，去别人的台教台语的时候，很常会有人问。对，好，对，总之就是小时候没有特别会讲，小时候就只有那个去1年可能1次或2次，对，去阿嬷家的时候会听到他们讲台语，但是也不会特别对我讲台语，然后也不会特别要我讲台语，所以其实基本上小时候都不会，就只是有听。给 game 对，稍微听一点，但也没有很厉害，对。但是后来到大学的时候才看到那个就用台上下的蹦逼胖，反正是一个 YouTube 频道，然后有一个蹦逼胖的阿华，对，那个阿华塞他有拍一个影片跟大家说，就是如果我们什么都不做的话，台语再过几年可能就消失咯。没有，他就说几10年吧，好像。然后我看一看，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耶。然后我就想说，毕竟刚刚有说嘛，就是从小可能每年会1次到2次回阿嬷家，所以其实对这个语言还是有感情的。要是有感情对这个语言是有一个连结的感觉，所以不太希望它不见。所以我大学才想说，好，那我来认真学台语吧。然后就去上了那个台文系的一些课，然后就学会了一点东西，学会了怎么查字典这样子，然后就很努力的继续努力学台语。嘿，就是这样。嘿，是的，简单来说是这样。所以火蛇是从小台语就很好吗？没有，大学才开始学，然后学了可能5-6年了吗？好像也不止5-6年，反正就是学了几年，对，然后才到现在这样子。然后进步最快的时候就是强迫自己用全台语直播的时候，真的是进步最快的时候，对，是的。点解回答不出来的，袂当出来，什么意思？点解回答袂出来的，袂当出来，来宾趣味，什么意思？好，然后呢？因为灰色下班啊，所以我要去改接啊。简单来说，没有简单来说就是这样子。对，好，火烧下班了，我要去接他下班了。那我们今天这个短短的缘分就来到这个堂喝结束的时阵。好，我来看到降落去哪里，我看一下。点解回答不出来？听有啊，懂了。点解回答不出来，就袂当出去那个房间啦，对不对？上次那个，没错。就是猜汉字那个，对，回答不出来，就袂当出去的房间，嘿，趣味，对，好玩哦。那种影片我也蛮不是影片，那种直播我也蛮喜欢做的，对。但是因为现在开始就是有在工作，对，好像就因为做那个其实要花一点时间，所以暂时可能没有办法那么常办这种的，对。但我会努力，对，那可能需要一点缘分啦，对，但好，不过大家有喜欢真是太好了，对，就有时候确实，有时候会担心大家到底喜不喜欢我做的一些奇奇怪怪的节目，对，所以如果大家有特别喜欢的话，真的是可以跟我说一下，对，台语用键盘怎么打？有那个，如果是用手机的话，可以去找那个爱台语的键盘，不是爱台语，讲错了，有个叫怕台语的键盘。对，以及还有教育部台湾台语输入法，对，那个也可以。对，那等一下，我现在想要设定降落，但是为什么我没办法设定降落啊？好奇怪哦！大家等我一下哦。小尬影很喜欢那一集，是不是？我自己也觉得很好玩，真的蛮好玩。虽然那时候电脑很卡，有点痛苦。对
啊，我可以了，我可以设定降落了，太好了。为什么这么卡？对啊，教育部那个好，喜欢街访哦，太好了，感谢大家，就是我觉得大家愿意告诉我喜欢哪些节目，对我来说真的是蛮重要的。我是有专门的绘师吗？还是自己画？我不会画画，对，然后但是那个我的老父亲是这样讲嘛？对，欧拉夫还蛮常不定时画一些很棒的图给我的，对。所以真正拢是吃阿爹，吃饭吃阿爹，赚钱叫塞卡，没有错。对，没有啦，钱有赚比较多的时候，还是会分一点孝亲费。对，不过确实平常就是有时候许愿，然后那个拉夫老师就会莫名其妙的完成一下我的愿望。对，是的，非常幸福呢，非常幸福的孩子。怎么办？我真的没有办法设定降落，是怎样啊 ？YouTube 怎么会这样？对，我的绘师是欧拉夫，没有错。救命！谢谢老父会我良多，是的，是这样没错。等一下，为什么不能设定降落？为什么要处处针对我？啊，好想降落，没有办法降落，感觉就是很空虚，你知道吗？感觉这个直播没有做完该做的事的那种感觉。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要这样对待我啊？还是 YouTube 又宕机了？是 YouTube 有什么问题吗？主播有固定歌回吗？想要听我唱歌哦。在开始上班之前，其实有大概打算大概2个礼拜一次或3个礼拜一次。对，但是目前就是因为时间会变得，现在时间比较难排了，所以就好像没有办法真的说很固定了，没有办法说真的很固定，对，有点难过。我可以设定降落了，太好了，太好了！那我们去听枝花唱歌吧。枝花台语也很好，枝花台语也很好。啊，可能是因为我刚刚设定要降落到那个杂谈的待机室，但我又把那个删掉，所以它有一点问题。好，没关系，但现在问题解决了。好，那我们可以过去了。对，拍谁哈？真的要去接火嫂下班了，所以那个关的比较仓促。对啊，总之之后有歌回的话可以来听。不过什么时候歌回也是还没有决定啦。对。